嘿，拆盒小马宝莉辉夜4，我对这一弹的 SC 真的有一种执念。话说最近看上了辉夜2的卡面，等发工资了我就买。非常可爱的恶作剧组，喜木露露的 UI， 小 AJ 的可动卡，斯派克的 LSR， Pinkie Pie 的暗示刷牙，第二张 LSR 是国防公主木木，苹果派的可动卡，伟大的崔克西，冒险组的可动卡，连着3包出 LSR 了，飞天云宝，美丽的瑞瑞大马可动卡，云宝这张 UI 很有小女孩的感觉，警觉云宝，苹果莉莉的 SSR， 平离之恋的可动卡，胖宝宝的 UR 卡，感觉大马的可动卡系列做的都很棒，一包里面2张我推，木木和斯派克，